好，接下来品尝口味很特殊的红油皮蛋面。大口大口吸面，停不了。这可不是臊子面，也不是炸酱面，而是红油炒皮蛋。面条仿佛贴了魔鬼粘，吸附满满酱料。先吃到温润皮蛋糕，接着红油的喷火辣劲，让人措手不及，从舌尖窜到喉咙。红油皮蛋要好吃，中心不能太熟，得像这样轻轻一掰，溏心蛋黄立刻爆出来。松花皮蛋，因为它本身的那个膏，它会比较的浓稠。接着把火开到最大，烧红锅面，再关火，热锅冷油，逼出辣椒香不反苦。老姜，然后洋葱、葱，然后跟辣椒加去爆，后腿肉打头阵，释出自然甜味，酱油膏跟蚝油增加提壶味，还得倒两大瓶的米酒去除腥味。接下来锅铲一刻都不能休息，老板把铁锅当白纸，不停画发，这个八字功才能混合均匀。接着皮蛋剁碎，两者混合，起锅前还要再加一次辣椒粉，因为这只是让它的辣的那个层次不一样。万事俱备就能下面，在锅底加入麻酱跟高汤，搅一搅，让面条的每一寸吸收芝麻香，再淋上红油皮蛋就大功告成。还能淋在白饭上加点香菜，特殊的还有麻瓜面，原来是麻酱加瓜仔肉。老板说父亲爱吃皮蛋，加上家里开川菜馆，两者混合意外蹦出好滋味。比如说人家美无中折，新北市报道。